中文故事：一个男人在船上。钓鱼是我最喜欢的运动，我经常好几个小时什么也没有钓到，但是我不会为了这样的事情烦恼。有些钓鱼的人就是运气不好，他们经常钓不到鱼，有时候会钓上来一些旧靴子和垃圾。我的运气甚至比他们更加不好，我从来没有钓到任何东西，甚至连旧靴子也没有。我总是整个上午都在河里钓鱼，什么也没钓到，然后空着袋子回家。我的朋友对我说：“你必须放弃钓鱼，那是浪费时间。”但是他们没有意识到一件重要的事情：我不是真的对钓鱼有兴趣，我感兴趣的只是一个人坐在船上，什么也不做。钓鱼是我最喜欢的运动。钓鱼，钓鱼，最喜欢的，最喜欢的运动，运动。钓鱼是我最喜欢的运动。我经常好几个小时什么也没有钓到。经常，经常，我经常好几个小时什么也没有钓到。但是我不会为了这样的事情烦恼。但是，但是，烦恼，烦恼。但是我不会为了这样的事情烦恼。有些钓鱼的人就是运气不好，运气不好，运气不好。有些钓鱼的人就是运气不好，他们经常钓不到鱼，经常，经常，他们经常钓不到鱼。
有时候会掉上来一些旧靴子和垃圾。有时候，有时候，旧靴子，垃圾，有时候会掉上来一些旧靴子和垃圾。我的运气甚至比他们更加不好，甚至更加我的运气甚至比他们更加不好。我从来没有掉到任何东西，从来没有，从来没有任何东西，任何东西。我从来没有掉到任何东西，甚至连旧靴子也没有。连，甚至连，甚至连旧靴子也没有。我总是整个上午都在河里钓鱼，总是整个上午，和我总是整个上午都在河里钓鱼，什么也没钓到，什么也没，什么也没钓到。然后空着袋子回家，然后空袋子
回家，回家，然后空着袋子回家。我的朋友对我说，朋友，朋友，我的朋友对我说，你必须放弃钓鱼，必须，必须放弃，放弃，你必须放弃钓鱼。那是浪费时间，浪费，浪费时间，时间，那是浪费时间。但是他们没有意识到一件重要的事情，意识到，意识到，重要，重要。但是他们没有意识到一件重要的事情。我不是真的对钓鱼有兴趣，有兴趣，有兴趣。我不是真的对钓鱼有兴趣。我感兴趣的只是一个人坐在船上，感兴趣，感兴趣，只是，只是，我感兴趣的只是一个人坐在船上，什么也不做，什么也不做。钓鱼是我最喜欢的运动。我经常好几个小时什么也没有钓到，但是我不会为了这样的事情烦恼。有些钓鱼的人就是运气不好，他们经常钓不到鱼，有时候会钓上来一些旧靴子和垃圾。我的运气甚至比他们更加不好。我从来没有钓到任何东西，甚至连旧靴子也没有。
我总是整个上午都在河里钓鱼，什么也没钓到，然后空着袋子回家。我的朋友对我说：你必须放弃钓鱼，那是浪费时间。但是他们没有意识到一件重要的事情，我不是真的对钓鱼有兴趣，我感兴趣的只是一个人坐在船上，什么也不做，